我一直就发现这哪儿在漏米，你看这时不时的这座椅上，还有这下面都有那个米漏出来。我说这怎么哪来的米？刚刚这一颠簸，我才发现了，从这儿漏的。这老鼠，哇塞！你看这漏的啊！来，继续。哦，这老鼠不得恨死我了！哎呦，刚才使劲过头了，这手还给我搞破皮了，秃噜皮了。啊，这老鼠真讨厌啊！哇，这是什么？哇，这纸都还有老鼠屎，看到没有？老鼠屎看到了吧？哇靠，这老鼠真牛！哇，这么大一坨老鼠屎，看到了没有？快掉出来了！哇，这坨老鼠屎真恶心，真恶心！哇，目测这里面不少呢，这空调里头。哇，这装了好多！哎呀，你哪个钻进去？你是对啊，你这老鼠从哪里钻上去的？这不都密封好的吗？哇，把这个抠开了，大家看一下，什么发票什么的。喂，你存款单是不是？哎呀！哇塞，这什么银行的那单据什么的都被，这是老鼠做的窝，我的个妈！那里头，这个了。哦，全都是这个。这个是走口的。哦，都是米个，抓点出来。哎呦喂，装满了的。我的个妈呀！这现在完全不知道它从哪里进去的，关键是不知道从哪里进去的。这是空调管子，进去这个都有米。牛掰。其实装空调的。